嗨，大家好。随着近日中印边境冲突越演越烈，印度请求俄罗斯提前履行购买防空导弹的协议，交付给印方 S-400，甚至考虑可以加钱，连印度的国防部长都亲自出席。那么印度为什么这么着急求购这款武器？ S-400跟之前大名鼎鼎的萨德又有什么区别？他们在反导体系中又处于什么样的位置？那么今天我们就来介绍一下。首先来给大家解答几个小疑问。第一，防空导弹和反导导弹是一回事吗？当然是不一样的。准确的说法是，反导导弹是防空导弹的一种。为了以示区别，所以后面所有非反导的导弹我们都称为防空导弹。两者的区别主要是对付的目标不同。反导，顾名思义，拦截的就是导弹。像什么飞机、无人机、神风特工队等等，是不在专业反导系统的拦截范畴的。而这里的导弹也更为特殊，专指可在太空飞行的弹道导弹。当然，时不时敲掉一颗卫星，它也当仁不让。而用于拦截在大气层内飞行的巡航导弹，比如海拉姆、海红旗10和标准2，则被归类为防空导弹范畴。除了巡航导弹外，刚才提到的飞机、无人机，也包括火箭弹、炮弹等等，这些在常规作战中经常用到的东，随便挨上一颗也够要命的。攻防兼备才是王道，所以这些通通都交给防空武器来处理。而通常防空导弹的射程都比较近，飞行速度比较慢，射高也有限。毕竟它的任务是对付敌人的飞机和巡航导弹，这些本身飞得也不高。而反导导弹就不同了，它要拦截的东来自太空，自然更加高大上一点。所以对于导弹的射程、射高、飞行速度和雷达性能等等综合方面都有了更高的要求。典型的反导导弹有爱国者3、标准3和萨德。注意，美国的标准2负责防空，标准3负责反导，一个打飞机，一个敲卫星，老2、老3的职责可是不同的。那么随之而来的另一个问题来了，反导导弹能兼顾打飞机吗？原则上是不行的，正所谓术业有专攻。像标准3和萨德都是采用 KKV 模式，用动能拦截器撞毁目标，也就是说弹头中没有炸药，采用的是最原始、最直接的碰撞方式来反导，有点类似于三体中的水滴的攻击方式。另外，反导导弹的制导采用红外制导模式，而像萨德的速度达到8马赫，标准3接近10马赫，如此高速在稠密的大气层与空气摩擦，红外导引头过热、失灵甚至融化都是有可能的。而即便通过现在的侧窗布局和高效冷却系统来缓解过热，但战斗机所飞行的高度对其也还是太过苛刻了一点。更重要的是，战斗机是个高机动目标，而 KKV 所使用的轨道和姿态控制系统虽然可精准命中末端的弹道导弹，但是为了追求精确和减重，所以推力不大，末端机动过载也就因此非常低。像萨德拦截末端的过载不过几个 G， 这种程度是很难跟上战斗机这种动辄9 G 的高机动目标的，更何况还有东风17这种兼顾机动和速度的怪物了。而对于弹道导弹来说则不同，根据抛物线原理，虽然末端速度超高，但机动范围不大，所以相应的拦截弹也不要求多高的机动性，只需要足够准的精确修正能力就够了。因此，对于战斗机这种高机动目标，反导导弹自然没有专门的远程防空导弹效率高了。这里需要注意的是，与美国的萨德、爱国者3等专业反导系统相比，俄罗斯的 S-400兼顾了防空和反导两种功效，但并不是因为俄国人的导弹更牛，可以一弹多用，而是 S-400这套系统可以装载多达8种不同类型的导弹，有的用于打飞机，有的用于拦导弹。而它大气层内打飞机的性能还被誉为现役世界最佳，买一套系统竟然能干这么多活，这何乐而不为之啊？也因此，毛熊的这款系统也受到世界多个国家的青睐，中国和印度就都在其中。注意 S-400所兼顾的反导能力只是末段反导，要达到整个完整的反导过程，还要与其他的系统如 A135 配合使用。提到末段反导，就不得不提到弹道导弹的几种拦截方式了，分别是上升段、中段和末段。首先，上升段拦截，这个阶段可以说是既容易又最难实现的一个阶段。原因是导弹助推起飞后速度比较慢，并且发动机喷出的高温燃气很容易被红外线探测装置所发现。太空中运行的导弹预警卫星就是干这个活的。好，导弹被发现了，而速度又并不快，要打掉，此时不动手更待何时呢？但有效的拦截手段是什么呢？通常导弹都在一国本土发射，像中俄这种幅员辽阔的大国，拦截方很难接近发射点。因此，美国曾经提出过天基激光和机载激光拦截的方案。之前给大家介绍过海基、陆基、空基3位一体，这次又增加了一个叫做天基。
即把激光器部署在近地轨道的卫星上，自上而下照射上升段的火箭。但根据局座介绍，激光武器受天气影响较大，如果导弹在雨天或者雾霾天气发射，激光器只能在导弹飞出云层以后才能有效照射，这样就留给拦截的反应时间大大缩短，甚至来不及拦截。另外，在近地轨道部署激光武器，这一听就是个劳民伤财的活。由于还有海基潜射弹道导弹，所以要达到全球覆盖，你这激光卫星还不得搞个几百颗上去啊？要知道，马斯克玩星链可是在近道轨道搞了42000颗卫星啊！当然，它们的作用大有不同，单个卫星的成本也差别巨大。这个等以后有机会说星链的时候，我们来详细介绍一下。所以，天基激光武器就是个无底洞。在和平年代，在太空维护这么多的激光武器，这谁也扛不住。人家过年过节放个火箭玩玩，你给人家照下来也不太合适，所以这个方案最终被放弃。另一个机载激光就是把激光炮装在波音747飞机上，在数百公里外照射上升中的导弹。但除去刚才说的天气原因之外，你说在中国新疆某地发射导弹，方圆几百公里的地方都叫 China， 你这个波音747大摇打摆进来照导弹，这本身就不太现实。当然，如果对付某半岛或者某岛这种小地方，就另当别论了。但欺负他们，你还要等到导弹上升段采用激光武器吗？在取得空优之后，在导弹运到阵地发射之前，直接拍死不就完了？这多省事啊！所以，综上所述，大国之间的对抗，上升段发现容易，也有手段拦截，但实施难度极大。其次，中段拦截，这段的拦截相对来说技术也更为成熟一些，也是各国重点开发的拦截项目。它的特点在于，导弹进入中段飞行后，火箭已经脱离，只剩下弹头在飞行。由于体积过小，目标识别能力就成为拦截是否成功的一个关键变量。这样就需要巨大的相控阵雷达进行搜索。但中段飞行的弹头还可以在大气层外释放出大量的诱饵。面对这些诱饵，防守一方要么精确识别出真正的弹头，要么增加拦截弹的数量。明显，攻防双方存在着某种不对称。目前比较典型的中段反导拦截弹就是陆基拦截弹 GBI 和海基拦截弹标准3，而搭载 GBI 的美国陆基中段防御系统 GMD 正是布置在阿拉斯加，用来防范俄罗斯从北冰洋射来的洲际弹道导弹。最后来到末段，中段拦截虽然技术较为成熟，但并非一劳永逸。除了有漏网之鱼之外，面对核潜艇发射的潜射弹道导弹，阿拉斯加的 GMD 就无计可施了。最后就只能指望最后一道防线末段防御系统了。弹头在末段重返大气层，高度不断下降，势能不断转化为动能，弹头速度越来越快，直到与空气阻力达成平衡。这段的拦截刚才也提到了，由于末段弹头的速度能达到20马赫，与空气摩擦产生热量，红外制导的 KKV 发现并不困难。而且巨大的相对速度使得 KKV 完成简单的碰撞即可拦截，难点在于要精准命中。而且现在很多国家的洲际弹道导弹都采用分导式多弹头，可以一次攻击10个目标，再加上其他的诱饵弹，这样使得末段拦截的不对称就更为加剧。现在伊拉克战争中有过实战的美国爱国者导弹，实际拦截成功率也明显低于设计成功率。可想而知，一枚分导式多弹头的弹道导弹有多么难以拦截。而且面对像中美俄这种有实力数百枚齐发实现饱和攻击的国家，任何末段反导系统也都会沦为只能增加心理安慰的摆设罢了。所以综上所述可见，虽然弹道导弹拦截分为助推上升段、中段和末段3个阶段，但中段拦截具有作用时间最长、拦截机会多、次生伤害小等其他2个阶段无法比拟的优势，所以已成为大国之间开展导弹和反导竞争的主要舞台。当然，这个舞台的佼佼者、首屈一指的霸主自然就是美国了。美国拥有现役世界最为完整的一套反导系统，当然它的起步也最早。1977年，美国导演乔治·卢卡斯拍摄的一部旷世巨作《星球大战》登上了大荧幕，自此星战热风靡全美甚至世界。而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他的这个宝贝电影的名字却在几年之后被时任美国总统罗纳德·里根拿来命名了他的战略导弹防御系统，这就是大名鼎鼎的星球大战计划。这计划也是美国应用外太空的高科技武器，如激光、高能粒子束等，对于弹道导弹在上升段和中段进行拦截的首次尝试。但结果想必大家也知道，这一计划成为一个半吊子工程，最终于90年代中期被终止。虽然计划失败了，但却意外成为压死苏联的最后一根稻草。
所以后来很多人都认为里根的这个星球大战计划完全是一场忽悠苏联人的惊天骗局罢了。这就气炸了卢卡斯，你盗用电影名字我已经很不爽了，原来整个计划还是个彻头彻尾的大骗局，这分明是对星球大战的侮辱，是可忍孰不可忍啊！因此在1999年在拍摄《星战前传1》时，卢卡斯特意设计了一个懦弱贪婪的角色，贸易联盟的总督纽特·冈雷，名字 Gary 反过来念刚好就是里根的名字 Reagan。 提起名字就多说两句，这种乱起名字的现象在美国的反导系统中非但没有结束，而且还越演越烈起来。1993年，克林顿政府总结星球大战计划的经验，提出弹道导弹防御计划，其中包括两部分，一个是保护美国本土的国家导弹防御系统 NMD， 另一个则是保护美国海外驻军及盟友的战区导弹防御系统 TMD。NMD 和 TMD 想必只要是中国人一听就知道是什么意思，因此这两个 MD 一经推出就被中国网友奉为经典。美国人咋这么有才呢？紧接着白宫主人换人了，小布什对这个曾经击败过自己父亲的前任命名的反导系统极为不爽。你这么起名字，难道不知道会被中国人耻笑吗？你克林顿家族也太没文化了吧！想当年我老爸在中国做大使的时候，我骑自行车逛北京就是用 NMD 跟北京老大姐打招呼的。因此2002年上台没多久的小布什就把 NMD 的名字改成了陆基中段防御系统，这就是之前提到的 GMD。 所以并不是美国的 NMD 项目终止了，而是他改了名字。自此 NMD 在美国的官方正式文件中也逐渐消失了。但大家千万不要失望，它却在大洋彼岸的中国得到了继承。美国有反导系统，中国自然不能甘于人后，也发展了自己的国家导弹防御系统，因此就在 NMD 的前面加了一个 China， 和谐的霸气，自此 CNMD 诞生了。而拥有这个世界上最多核导弹的俄罗斯又岂能缺席呢？加了个 Russia， 于是有了 RNMD。 正当中美俄玩得不亦乐乎之际，拥有世界火药库之称的中东地区一个小国冒将出来，难道反导系统就只有你们中美俄玩得起？我卡塔尔有钱我也要。反手扔出了个 QNMD， 一旁的中东小霸王以色列不爽了，就你还 QNMD， 不知道中东谁是霸主吗？于是抛出来一个中程激光制导炸弹 MLGB， 专门对付 QNMD。 自此混乱的世界反导系统命名闹剧一发不可收拾起来。虽然中间的一些情节有些杜撰，但中国的 CNMD、CTMD， 包括以色列的 MLGB， 这可确实是真的。感兴趣的可以自行百度一下。好，说完了一些关于反导系统的趣事，我们最后来看一下世界各国反导系统的发展现状吧。美国已经说的差不多了，在这里总结一下。上升段拦截刚才已经介绍了，拦截手段有，但实施难度大，唯一有效的就是预警。刚才提到了预警卫星，其实单靠卫星预警并不精准，还需要地面雷达的跟踪配合。那么谁来配合呢？大家第一个想到的恐怕就是前2年闹得沸沸扬扬的部署在韩国的萨德系统了。那么萨德的 ANTP2 雷达能否对中国产生致命的威胁？这里先打一个问号，等以后有时间讲萨德时，我们再来详细介绍。其次，中段就是由 NMD 更名而来的美国陆基中段防御系统，再搭配海基的标准3。而标准3除了中段拦截之外，大气层内的末段依然可以实施拦截，并与萨德挨过着3，形成末段3保险。俄罗斯刚才提到了 S-400，拥有在末段拦截弹道导弹的能力，再配合 A135反弹道导弹系统的中段拦截，形成俄罗斯现在的反导力量。A135非常的霸气，采用非常原始而暴力的核弹拦截导弹的方式。当年的51T6拦截弹虽然可以实现大气层外拦截，但典型的精度不够，威力来凑，与现在世界较为先进的 EKV 或 KKV 技术还有差距，不知道后续的改进版是否会有此种升级。整个陆基 A135和后续的 A235反导系统也被布置在莫斯科和重要军事基地周围，预防洲际弹道导弹的攻击。接下来就是中国的 CNMD， 中国与2位前辈比起来起步最晚，而保密程度也超高。相比美国完备的反导系统，中国相对应的也有红旗19、红旗26、红旗29、红旗9B 等多种中末段反导导弹，还包括专门打卫星的动能系列。但这些导弹一直都保持神秘，除了红旗19外，很难拿到导弹的具体参数，只能通过一些有限的反导测试来一窥端倪。
中国在2010年1月11日进行了首次陆基中段反导实验，之后又进行了多轮实验。当然，官方证实的有3次，分别为2010年、2013年和2018年。而外媒通常很喜欢拿红旗19与萨德、红旗26与标准3、红旗29与爱国者3做这种简单的类比，但具体中国是否就真的按照美国的套路来开发自己的反导系统，这谁也不知道。等到他们真正服役的那一天，我们再来一起讨论吧。好，经过上面的介绍，大家应该对什么是弹道导弹的反导系统，以及它在上升段、中段和末段的技术瓶颈有了一定的了解。反导系统这个盾还真的不是一个一劳永逸的终极武器，面对中美俄这种体量的大国更是如此。美国之所以在世界各地进行推销和部署，无非是给盟友带来一种心理和政治安抚，在别国附近部署前推的反导装置，或是贩卖给对方敌手一些反导武器，也常被美国作为外交谈判的筹码来使用。而被纳入了美国的 TMD 计划，一方面对于当地亲美政治人物有政治上的宣传效能，另一方面也能给予亲美民众一种信心和慰藉。即便该系统对于本国的防御一点用处也没有，但对多数不理解军事科技细节的普通人还是能产生一定的心理效应。正所谓周瑜打黄盖，一个愿打一个愿挨，这又何乐而不为之呢？好，那本期视频我们就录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